你们快过去吧，不要管我了。所以怎么办？雨哲，雨哲哥，是淘汰了吗？这样。 雨哲，雨哲哥，你们去吧。其实我的能量已经不足了，以我现在的状况，肯定撑不到最后。就这样被淘汰。 突然觉得好遗憾啊！我从来都没有想过，雨哲会在游戏的过程中离开我们，因为以前的每一次，他都能够成功的破解难题，帮助我们过关的。